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无字，台语安尼写无字，华语的无语无言，令人感到无话可说，也者是不知道应该怎样形容才好。台语拢会当讲无字。台华线顶书典讲无字是无厘无厘头，啊台语大书典讲无字是无文字，也者是无下道理。伊根本就无迄个才调，但是都碰碰水鸡，常常甲人大声抗挂保证，实在真无字。啊，伊迄个人心头无定，一下子这样，一下子那样，连伊安呢，连伊安呢，实在真无字。啊，这公文明明都真紧急、真要紧，但是这个点官就是拖甲上尾一天，上尾一刻才要批，实在互人足无字的。啊，无字的字，字文辈分。共字文就是辈分相同，因家族的查甫囡仔有才有字文号名，查某囡仔就无。过来八字卡，走路内八字也就是外八字，台语讲八字卡。啊，有一句俗语：财主寿，三字全，是咧讲人真好命，有钱，子孙仔多，长岁寿。今仔日的台语字无字，实在真趣味。